大家好，本节课我们来学习一下污点去除工具的使用方法。首先，我点击污点去除工具，在这里它的类型分为两种，一种是修复，另外一种是仿制。修复的这个类型类似于我们 Photoshop 当中的修复画笔工具，而仿制的这个类型类似于我们使用 Photoshop 当中的仿制图章工具。这里我们可以滑动滑块来更改这个画笔的大小。下面我们可以滑动滑块来更改这个画笔的不透明度。除了以这种方式去更改大小，我们还可以将鼠标放在画面当中，按住键盘上的 Ctrl 键，再按下鼠标右键进行拖动，实时的改变它的大小。现在假设我想将栏杆上的这个区域去除，那么我可以首先在这个区域单击，单击完成之后 Photoshop 会自动建立一个和它的大小一样的圆，也就是我们的取样区域。当我将鼠标放在这个圆当中的时候，可以看到鼠标现在变成了一个移动的小图标，那么我可以移动这个圆到任意的位置。现在我向上移动来取样对应的这个位置的图形。好，现在这个红色区域里面的内容大部分已经被替换掉了。当我将鼠标放在这个圆的上面的时候，可以拖动这个圆的大小，那么两个圆会自动保持大小一致。如果我想删除这两个圆，那么可以按下键盘上的 Alt 键，此时鼠标会变成一个剪刀的形式。我可以在这个圆和这根线的交界处，也可以在这个圆和这根线的连接处去单击鼠标，这样的话就可以消除这次修复。现在我将画笔调小，仍然在这个区域单击，可以看到这部分区域已经被消除了。那么下面这一部分我可以再单击，然后移动它的这个绿色的取样点到下面，直到调整到一个比较合适的这个效果。好，这个区域现在我们已经基本修复了。现在来看一下仿制和修复的区别。现在我将鼠标放在这个区域单击，然后这个地方因为是我们的取样点，它会将这里的这个图样复制到这里。那么如果我使用修复的话，它会保持这里的颜色，尽量让它们的颜色融合。如果是仿制的话，那么它会将这块的颜色也一起带过来。具体使用哪一种方式去修复画面，那么大家可以根据自己的需要去调节。我这里将这个点删除，按住 Alt 键在这里单击。好，本节课就到这里，欢迎大家继续观看下节课的内容。